顾一的，对不对？专门搞这个小花瓣来制造些浪漫。你就是想追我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虽然我是小姑娘，但是我不吃这一套。还在这跟我演什么什么命中注定？别跟我提什么命中注定，提着我就来气儿。我都搞不定你能搞得定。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你跟顾衍之进展不顺利？本来挺顺利的，后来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就走了，结果走了一整宿，把我一个人留在房间里头。你的意思是，你昨晚没跟顾衍之在一起？ 那顾衍之昨晚去哪儿了？我哪知道？你为什么不去找他呀？你凭什么呀？刚才我看他和颜末在一起，我一个小姑娘是不是得矜持矜持啊？你这么着急干什么呀？你在意顾衍之啊？我在意的不是他，我在意的是他身边的人。我不允许他再伤害我在意的人。哎呀，我也没有怎么被伤害。哎，没事没事，你干嘛去？我得去阻止他们。不是，站住！ 顾衍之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知道他会为了我跑到这儿来。他是为你来的。哦，我已经劝了他很多次了，他不听，非要过来。哎呦，我这该死的魅力啊，怎么能让两个大男人为我大打出手呢？啊，这样好了，我先去追一下路飞燕，他情绪比较波动。那个顾衍之就麻烦你帮，辛苦了。